大家早上好。你让我帽子戴上。没事，大家早上好啊！感谢各位能够在北京时间的早晨5点50分来到51了啊，来到东方甄选看世界，来陪东东和七七，陪东七组合。大家早上好。早上好。这么多朋友都起来了。今天周几了？今天应该是周日了吧？周六。看看今天周几了。今天是周日了。对，今天是周日的早上5点51分，这么多朋友都起来了，是已经晨练完毕了吗？还是打算去晨练呢？还是说现在要去打算买点早饭，或者是刚刚睡醒还在被窝里？大家都在干嘛？咱们来互动一下。我猜有一批小朋友还没睡呢。有一批小朋友还没睡呢。不是有一批小伙伴们还没睡呢。对，300多个月的也可以是小朋友嘛。是的，对。可能有刚进我们直播间的，昨天没有赶上的，没有陪我们云游黄山，没有领略到小孙的健步如飞啊，这就是年富力强的一个代表啊。所以说的话呢，我们现在身处的位置也是正处于光明顶的附近，然后我们往后去看的话呢，您去直视，包括我们去俯瞰的时候呢，你会看到我们的莲花峰，也能看到我们的天都峰啊。那其实这个位置的话呢，也是来自于我们的大美安徽啊，所以来到黄山的时候呢，真的是，曾经于老师的偶像徐霞客说过一句话：“2次攀黄山，登黄山，天下无山，观矣。”所以你不领略一下黄山的雄伟，不领略一下黄山的一个蜿蜒，你就真的对于人世间的疾苦，包括你遇到的一些问题，你容易钻牛角尖儿。而且每一次爬山，其实对于每一个人来说，都是一次不一样的体验和心路历程，对吧？你像很多朋友，你像举例杰克，杰克上一次爬黄山的时候，那是几年之前了？8年前，8、9年前了。他还在合肥的时候，对，那个时候他还是个孩子，现在他已经成了一个老顽童了。对，他已经是2个孩子的爹了。对，所以每一次攀登都会有不一样的一个感慨。没错。我们现在所在的就是光明顶，然后如果说有想来黄山玩的朋友们的话，你想看日出，想看云海，想看日落，光明顶是一个您非常非常好的选择。光明顶是相当于在就是整个黄山景区，它有3大主峰，一个叫莲花峰，一个叫做天都峰，然后莲花峰和天都峰，他们2个是每5年交替开放的。是的。咱们现在来的这个季节，就比如说，你看我跟东东这次来，开放的就是莲花峰，天都峰就还没开。24年。对，天都峰要等到24年。现在他们2个相当于一个交替调休的一个状态，就跟咱主播一样调休。没错。那除了这2大主峰之外呢，剩下一个比较平的一个面就叫做光明顶。光明顶上面它会有一些酒店呀、饭店呀等等等等，然后这一个地方就是一个看日出、日落、云海非常绝佳的一个地方，包括它也是咱们说黄山前山和后山，南门和北门，你进来就是南山和前山和后山，中间交界的地方，你在这个地方可以看到4个方向的云海，东海、南海、西海、北海都可以看到。是的啊。这个有小伙伴们说有张无忌嘛啊，这个确实没给您看着啊，但是有戴上吧，大家都有心。没事，你戴，不是我主要是想让你戴帽子，我这个戴不戴没关系，不冷，没区别，没有那么冷，对，没有那么冷，对，还行，对，就是风大一点。谢谢朋友们关心啊，我跟小七放心吧啊。对，其实你看，我们在前2天的时候看到了，在青岛，我们看到崂山的日出，今天呢。我们8人小组又如愿以偿的攀登到顶，在光明顶的位置俯瞰我们黄山的日出，也属于我们自己的太阳，属于世界的太阳。所以其实你每次看日出的时候，你看它朦朦胧胧的状态，你总不禁感慨，它什么时候出来呀？对吧？它今天会被乌云遮挡吗？就像你的人生一样，你总觉得我什么时候能把这个乌云拨去啊？对吧？你什么都想要，你什么都在做，什么都在努力，但可能过程结果不如你所愿，但你只需努力就好了，管它亮不亮的，对吗？我们做到就可以。天总会亮的。是的，天总会亮的。
人家总说嘛，说那个黎明前是最黑暗的。因为黎明前的等待过程呢是最漫长。哦，谢谢。来，那个齐戴上。我来一个，我们把手套戴上。我们戴个手套啊。看咱这个，这设备太专业了。朋友们对我们真的是，哎呦，谢谢刘琦，谢谢刘琦。你把手套戴上。对，刘琦也把手套戴上。我可以，爱看。爱看。那给我吧。没事，我拿，小七，我拿。大家就是真的，你一出来就是每个人互相照顾，就总害怕别人不会把，就总害怕自己不会把别人照顾得很好。你们都保暖啊，咱们保暖。保暖第一位。其实，真的朋友们啊，伴随着小七的这首音乐啊，其实在我们的正后方，就是我们相对来说就是一个45度倾斜角的位置，就是我们光明顶的一个峰顶啊。这个峰顶的话呢，已经聚集了，我给你们拍张照片，我让大家看一看，人们对于自然环境，包括人类对于日出，包括对于美景的向往，它能有多么的执着。我不知道你们看不看得到啊，朋友们，全部都是人，人山人海。我们来到这边的时候，我是5点半左右来的，然后那个时候就已经开始人满为患了，大家就开始抢地方了。给你戴上。我戴上了。不是，它那个这个是上面带个口的。哦，这上面带个口的是吧？你把我这戴上。你戴上。好。你先戴。昨天我跟小七我们2个开玩笑说爬过这次峰顶，咱就是过命的兄弟了。过命的兄弟了啊！对，因为其实说实话一点都不假，其实咱爬莲花峰，虽然莲花峰是一个相对来讲温和一些的主峰，但是它里面也会有一些感觉上爬起来像垂直于地面90度的一个感觉。哎呀，你看现在这个景色，远处的天边渐渐地泛起了一丝红晕，就好像少女娇羞的面庞，她在期待着和大家见面，也在害羞着不敢和大家见面。其实小七，你看你刚才用的形容词特别好，为什么像少女娇羞的面庞？大家为什么对少女娇羞的面庞可能总觉得像那种很害羞的样子？那其实不就是我们对待一件事儿，包括对待自己喜欢一个人的时候的那种心跳、怦然心动，包括你迟迟的不敢说出那句话的样子。所以等它真正日出的时候，可能一切都会豁然开朗吧。我相信黄山每天早上的日出都会带给人们惊喜。对，而且其实你看到下面，你看到下面，咱俩就都戴上吧，你就不我不行，我这个帽子它有点小，我这样把这个脖子护好了就完全 OK， 放心，割头发还精吹2年。没有什么口头语啊，其实人在感慨的时候，你的思绪万千，你并不知道你自己想要去真正意义上面去表达什么。没事，带一个，没事，王导我不带，我不带。别倔强，让你带你就带。你看，让你带你还反着带，哎，我真是不理解当代的呢。你正着带的话有点那什么呀？放心吧，啊。不冷啊，不冷，放心。约了朋友跑半马，结果下雨了。哎呀，下面已经好多人了。他们在看咱们在看他们，还跟我们打招呼呢。哎，我们来看看，咱们能直接照到那边那个莲花峰吗？应该是能够拿长焦，应该能够游过去啊。黄山永远都是黄山。帅哥包袱什么呀？我是怕戴上这个之后啊，这个有品牌的露出，知道吧？这不太好。没有什么包袱啊，朋友们，咱没有包袱，咱又不是明星，也不是网红的。咱没有包袱啊，咱也不是偶像啊。我把这帽子戴上。给我。
哇，哎，居然能看到好多人。明旭是谁？明旭是咱们那个摄影老师。好了。啊，谢谢大家的支持。我们现在其实可以把镜头多聚焦在远方的那抹红晕上。你看咱俩也没啥意思。对，看我俩也没啥意思。让大家来都来了，咱们看一看远方的景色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来，我横着站就行。孙叔呢？孙叔在旁边。这么好的美景，孙叔怎么能错过呢？对。其实现在大家往远处看，你可以看到山间已经泛起来一层蒙蒙的晨雾了。对，其实真的很漂亮。这是在哪里？现在在黄山，我们现在在黄山的3大主峰之一光明顶，旁边就是气象站。没错。整个安徽最高的气象站就在咱们旁边。所以啊，昨天本地的朋友就跟咱说了，说如果大家以后想要来黄山玩的话，你查天气预报一定要打黄山风景区天气预报，它直接就是从黄山景区里边的气象站传出来的，是最准的。有朋友说，二位宝贝儿腿疼吗？哎，说实话，叔叔阿姨还没来得及到疼的那时间，我们就来上播。但说实话，今天早上起来感觉没那么疼是吧？因为昨天晚上很多朋友都特别关心咱们，对，烫了个热水澡，回去泡了个热水澡，拿着水冲了冲腿，泡了泡脚，然后还给自己按摩了一下，然后晚上睡觉也垫起来了，哎，这也是一个生活小技巧。对，就防止他的血液往下去循环嘛，会疼是吧？是，以后大家出去记得啊，你要是出去爬山呀，做很剧烈的运动呀，用腿特别多的，你晚上也这样，一定要把腿抬起来睡，垫2个枕头，早上起来腿真的不疼。有朋友说好想出去领略一下祖国的大好河山，但是孩子在身边，不敢。其实对于这个问题吧，其实，因为我们毕竟没有为人父为人母啊，但是自己看到过自己的父母对自己什么样，所以屏幕面前如果说跟我们年龄相仿的朋友们啊，一定要做到一件事，就是孝敬父母。因为父母真的在这个社会这个年代啊，很多的女生她以前也是仙女，她以前呢也是个宝宝，她也是个女孩，但为了你的出生，可能真的奉献出了自己的一生。所以如果父母在身边，要请跟他们多说爱他，好吗？我们把景观聚焦到远方吧，好吗？可以不用一直对着我俩，咱们直接就是看景色就可以了。OK。天亮了，对吗？对，现在看远方，你依然能看到层层叠嶂的山峦，它们是被隐藏在雾里的。这个雾呢，跟你现在见面也是一种缘分，因为它们其实就是前天的水汽，因为早上空气的一个冷度吧，集聚在山中，一天也就这么一波。你明天看到的水汽和今天看到的水汽也不是一波。其实你每天看到的样子都是不一样的。对，你可以看到最远处那一片山，就像海平线一样，上面也是带着一点淡淡的红色。这一抹红色感觉现在看起来被一点点的云雾遮挡，愈发的娇羞，也让我们越来越期待着黎明的一个破晓。它是一种期待。让我们看一看这美丽的天吧。
有朋友问说，没有一些敏感的原因就好了。只能说偷偷看到我们两个的窃窃私语。对，只能说一切等待都是值得的吧。也相信等一切都好的那一天，咱们出来溜达溜达，带上你身边的朋友、家人。你有多久没见到你的从小一起长大的朋友了？你有多久没有见到过你那同窗4年的舍友了？你有多久没有看到自己相濡以沫的青梅竹马了？你或许有多久没有见过父母了呢？感受一下爱意吧。哦，谢谢你们。我俩坐到那儿，你们就看不见我们了。我俩坐到那儿，就只能看见我们两个的小脑瓜。对，今天早上预计的一个日出时间大约是在6点20分左右。大家现在看到的这一脉又一脉的山，就是黄山。对，很多的山可能都没有名字，它只是静静地矗立在那里，迎来了一波又一波的游客，送走了一批又一批人。对，你很难想象，你目前看到的这一层又一层的山峰，其实在几百甚至几千年前，那是许多古人曾经站立过的地方。没错，许多的文人墨客大家，他都在这个地方曾经感受过自己内心的那一份澎湃和汹涌。那我们今天来到这儿，站在这里，我们的心境和他们相比又有什么不一样呢？我们之前说过，宇宙瞬息，万物在大爆炸之后都会化为粉末。你现在呼吸的空气很有可能是当年我们的伟人呼吸过的同样的空气。你真的，你脚所踏的地方，真的没有，很有可能在我们踏的这片土地，以前徐霞客就豪情壮志过一番，对吗？对，你像我们说，你来到黄山第一站，一定要见一见迎客松。矗立在山边，从一颗种子坚硬的破土而出，都不能叫破土而出，因为黄山它全部都是花岗岩，坚硬的从岩石中破隙而出，向阳生长，努力顽强，永不气馁。哎呦，现在已经看到了很多朋友了。明旭好厉害。是。你想呀，那迎客松，我们现在去第一站看到它，你要几百年前，那徐霞客不也是看到了同一棵迎客松吗？所以其实沧海桑田，历史变迁，一切都在变，但一切变了又好像没变。对于黄山来讲，每一天都是一样的，但是对于我们来讲，每一天都不一样。有朋友特别逗啊，对，我刚才看到了一弹幕，他说：“你们两个不要在这儿吹牛了。”为什么？其实我总觉得吧，大家的心态才是最好的风水。哇，看了没？看到了吗？看到了吗？来，看看弹幕。有朋友说，整天让一个虎背熊腰的没啥文化底蕴的直播啥呀？其实我觉得是这样的啊，就是每一个人各有千面，然后其实每一个人他在不一样的一个行业中吧，都有它存在的意义，每一个行业都算数，所以说你不能去怎么说评价任何一个行业以及评价任何一个人。你就像我说句实话，大家可以往下看一看，现在下面已经聚集了大有50个，可能跟我们是站在同一个行业里面，经受着同一份辛苦历练和磨难的，都是做直播的这些朋友们。我们能从他们身上感受到很多，他们也能从我们身上感受到很多。命运呼吸共同体，可能说的就是我们。
所以说呢，在这个世界中，在这个社会中，每一份行业、每个行业、每一份工作都有它存在的意义。我们要做的就是去尊重，然后去了解。如果你不愿意了解，没有关系，你可以只选择尊重，因为人也是好，人也好，社会也好，你尊重他，他就会尊重你。我们需要的是一个彼此相互尊重、相互依赖的社会，而不是一个冷冰冰的、没有一点人情味儿的地方。你说对吗？对。我还记得小七那时候刚来这边的时候，七七每天下播之后都会问我今天有拖你后腿吗？我今天播得好吗？哎呀，我感觉我今天表现得不好。就是这样的一个女孩，让我们这一群人都当妹妹一般的对待。没关系啊，这个世界上有10000个人里面，可能就会有1个人不喜欢你，这很正常。只不过网络上可能会让这1个人就是被放大。我相信我们每一个人都是这样的。而且确确实实，我从小啊，我的父亲就跟我说，知人不评人。这句话我一直到今天的26岁都一直记忆犹新。你的主观看到的一些东西只是你看到的，你没有接触过，就不要的去对任何人加以标签，做自己大家可以看到就最好了。看一下远方吧，这么美的景色。所以为什么人一定要一直在路上？对，在路上其实很多时候不是单指说你的双脚在路上，或者你的腿在行走，你的精神还有你的肉体总要有一个一直在路上，对吧？那你精神在路上怎么办呢？有些地方你去不了，你多读书，你看纪录片，你去看一看，在别人的笔下，在别人的镜头中，这个地方是什么样的，你去努力的感受。那如果说你有这个机会，像咱们2个一样，今天有幸来到了黄山，看到了这么美的日出，看到了这么漂亮的云海，这样的晨雾，这样的层峦叠嶂，那我们就什么都不必说，用心去感受就可以了。生活是需要用心去感受的，有很多时候在这样的美景，你说写小作文吗？能写，但总觉得打扰了他。不，小作文这个东西啊，咱就是我们一直都是在努力尝试，对，努力尝试。但是就像我昨天说的嘛，我说我们一直都在向师傅学习啊，我师傅，你的好朋友，我老哥，你老哥，我师傅，对，一直向师傅学习，一直有进步的空间，对吧？一直都在成长。人这一辈子很长，你只要不原地踏步就可以了，只要能保证自己每一步都走在点上。You're always on the right track, you know. You're always moving. That's the point. 对，如果你觉得你现在的路走的是错的，你觉得自己在退步，那你及时的停止，其实就是进步。看到了，对，世界上有很多爱你的人，谢谢大家。是的，每个人都在寻找自己，寻找更好的自己的路上。身未动，心已远。师叔，不能这么论啊。也没有去刻意的单独挑出来哪个弹幕去回复啊。其实我们已经做了这么长时间，转型已经这么久了，包括我们之前出圈到今天，其实我们有的时候去聊一些问题，只是希望靠我们自己的一己之力，希望能够改变一些朋友们的心态。因为人活一生几十年，你不能一直沉浸在一些肮脏的、狭窄的、
让自己看不见未来的地方。希望我们能够帮到你吧，好吗？老师辛苦，镜头可以往远好，那明旭给我们摇一下，看看美景。其实镜头可以不需要一直对着。哇，情侣。真的好漂亮。琪琪，你说为什么这么拥挤，他们还会站在那里呢？因为大家在一起就会觉得很温暖。看，琪琪就是一个非常能够给到别人温暖的人。但我就觉得，大家站在一起，是因为站在不同的高度、不同的角度，都在尽力的去看到自己想看的一幅画面。所以人生它不就是这样吗？前面的人走了，你往前去走，对吧？一直迭代，一直更换，太漂亮了，像水墨画一样。对，明旭，镜头一直给那边就好了，不用给我俩。辛苦了，孩子们，不辛苦，叔叔阿姨。今天的话题就是幸福，不，我们要每一天的话题都是幸福。对，昨天小孙已经说了，说以后这个账号，希望我们每个小伙伴都能够到来，但是孙叔就不一定了，然后发了一个非常疲惫的表情。一切都是机缘巧合，朋友们。对，今天是我和董董站在这里，明天可能就是宇辉，后天可能就是顿顿，都不一定。每一个人都会来到这个频道，然后带给大家自己的一些在旅行中的感悟呀、状态呀，带给大家一些力量吧。这一次真的是很机缘巧合的一件事情。哇，横看成岭侧成峰，远近高低各不同。真的就像水墨画一样。之前有人说是你来到黄山，你就会感觉到为什么中国的水墨画那么的有名。The black and white inking painting of China is just like Huangshan. 腿疼吗？腿不疼。腿还没来得及疼呢。腿不疼。其实愿意跟你们聊天啊，能够在这样的网络世界当中，我们隔着一个屏幕，我们相互交流。可能您看得见我们，但我们看不见您。可能您的一言一行，对于我们来说，都是未来前进的动力。可能我们的一言一行，能够帮助到您走出现在的迷惑，这都是我们的缘分，不是吗？有朋友说女儿是学国画的，一定要带她过来写生。可以啊，有点残忍吧？就可以来光明顶。光明顶，我觉得这个现在这个时间写生是非常好的，因为你可以看到很明显那种层次感，山峰的层次感。昨天我还跟咱们娟姐说嘛，我说其实来到了黄山，之前咱也是大大小小的山，说实话去过不少。来到黄山，真正让我感受到了一句话，叫做“横看成岭侧成峰”。这句话都已经被大家说烂了，但是你真正来到黄山，你才能够感觉到什么叫横看成岭侧成峰。他们好像很高兴的样子，好想加入到他们。远方的那一片应该就是我们说的云海了。对，所以其实晨曦和云海他们是混合在一起的。
早上好，朋友们，早上好。有人说太阳是不是不想出来呀？太阳他也没想到今天早上起来有这么多好朋友陪他一起起床呀，所以他也很害羞呀。给他一些时间嘛，毕竟女孩子娇羞一点很正常。我们给他一些时间，时机到了自然会出来。就算今天没有日出的话，其实我们心里面都有日出的样子。那七七多拍点视频发给你师傅，放心放心。我们每天都给他发，对，轰炸他，他已经酸的不行了。再发就拉黑了。对，再发就拉黑了。好。以前都是发一段，现在就是好，真不错。其实你看到这种蓝色啊，蓝色是一个能够让你感到有一些忧郁，但是同时也能够让你感觉到非常镇定的一种颜色。冷色系嘛，作为一个冷色系的代表，而且你现在看到那种山里之间的晨曦和晨雾，它笼罩在一起，看起来像什么？像雪。黄山有5绝，冬雪是其中1绝。我们今天来了，好像也能看到它冬天的一个样子，但是我相信实际黄山在冬天的时候会比现在更加的惊艳。其实你每一天看到的山都不一样，就像你的心情、你的心境、遇到的事情，好像一幅水墨画。没错，没错。可能这也就是为什么咱们中国的水墨画这么有名吧，全世界的人们都很喜欢看。包括我们说黄山，它不光是中国的，它是世界的。为什么把迎客松作为第一站？松竹梅它自古以来，那是我们的一个精神力量和榜样。多少文人墨客求都求不来的一种很好的品质，在他们三个树种那个身上体现的淋漓尽致。所以说，迎客松作为第一站，对于黄山来说，它是有很大意义的。是的，屹立几千年不倒。它不光是给我们看，它也是给世界看。它要让世界看一看中国人的骨气，挺起中国人的脊梁。还想睡懒觉了，周天嘛，早上起来睡个懒觉也可以。太阳是一位娇羞的姑娘，七七是位娇羞的姑娘。哎呀，你把我跟太阳比，太阳说你快别。他们说的，大家说的。其实我就在想这个问题，其实每一个女孩都很娇羞，都需要保护的。男孩也需要保护，你要是说这个，咱可不困了啊。对。哦，这位小伙伴好像一脸没有睡醒的样子。黄山不在5月里，是因为当年有5月的时候，黄山还没有被评到里面。对，他们相差的年代啊、朝代啊，会有一些相隔，大概600年左右的一个状态。但是三山5月嘛，对吧？三山是在5月之前的。这个放音乐就看不到屏幕。对，早上的太阳是姑娘。这么多人是等着看日出吗？是呀。对，今天晚上应该是毕淑敏老师要来到直播间。大家其实如果感兴趣的话，可以去看一看毕淑敏老师的一个人生历程。可以说，在人生的每一个阶段，我们如果说把10年化作一个阶段的话，他每一个阶段都有自己不一样的一些体会呀、感悟呀，包括不同的经历呀。就是他真真正正是把人生活得很饱满。你想到就去做到。人生其实大多数我们在想，很少去做，所以导致成了你有很多的疑虑，对时代、对事件、对人的抱怨。
所以很多时候你想做一致的时候，可能就会好一些。有朋友说儿子非要去黄山怎么办？带他，如果有时间带他来呗。他都要去，哎呀，这多好呀！你知道很多孩子他是不愿意爬山的，他一想到爬山他就头疼，一想到爬山就闹。但是其实你会发现，当他真正过来的时候，昨天我们一路上碰到许多的小孩子，体力惊人呐，体力惊人，爬得比爸爸妈妈都要快。所以爸爸妈妈带孩子来，首先要担心一下自己的体力。小孙身体好得很，爬黄山对他来说应该不算什么太大问题。去山洞里找找有没有武功秘籍啊。哎，琪琪，如果你想学个武功，你想学什么？我想研究一味药，解决所有人的疾病和痛苦。医者仁心。其实你看，安徽也是华佗的老家嘛，对吧？如果我想学一个武功的话，我想学凌波微步，这样早晨起来赶早高峰就不至于堵车。远看是山，近看还是山，是山是山还是山。人家这么说嘛，说你人生你要度过3个经历，你要度过3个阶段。第一个阶段就是你看山是山，看水是水。你第2个阶段是什么？看山不是山，看水不是水。第3个阶段，看山还是山，看水它也终究还是水。但是这其中，就是可能就是寥寥几个字，但是你是经历了很大的一个心路历程的历程的一个变迁的。对，你最开始你看山是山，看水是水的时候，可能你对生活也没有特别大的感悟，你没有经历过什么苦难，你的苦难有人在替你扛。对，所以你没有什么特别大的一些感触。到了中间，可能你自己也会开始经历一些苦难也好，磨砺也好，让你会觉得很痛苦，但是痛苦之后让你觉得成长了，觉得很值得。那这个阶段可能你看山就不是山，看水就不是水了，因为你的每一份经历都很有价值，它都会给你看待这个世界的每一个事物画上一个赋予一个新的意义。但是到了你再去把你的经历积累一些的时候，你就会发现看山它终究还是山，看水它终究也还是水。这个时候说明你的心境就已经沉淀下来了，对，你还是回到了那个最本真的自己。人生嘛，就是找自己的过程，找平衡，找自己，找浪漫，就这么简单。我要当段誉啊！你们吃早饭了吗？有朋友要学轻功，镜头咋一点都不清晰呢？我们用的是大概要到800了吧？不清晰是因为有一些云雾缭绕啊，可能在对焦的时候也觉得有些失真。还没吃呢，还想睡回笼觉呢吧？刚吃完晚饭啊。可能有一些海外的朋友们。其实现在远方的太阳应该已经显露出来一点点了，只不过因为今天云层比较厚，所以给它盖住了。对。想学轻功啊？你们都别一起学轻功啊，到时候该限号了回来。
就不让你飞了今天。有朋友说最近生活很难过，很迷茫，董董和七七能不能推荐一个电影？对于董董的专业来说，我非常建议您去看《爆裂鼓手》。早上好，没有错过日出，日出还没开始呢。日出其实已经在厚厚的云层后面开始了，只不过我们还没有看到。我们现在只能看到天边的那一抹红雾。这是黄山啊。左边的是天都峰，右面的是莲花峰，左天都，右莲花。我们是站在气象站附近吗？是的，我们现在在光明顶。其实我还是真的想感谢一下我们的幕后朋友们，真的，他们太辛苦了。尤其现在的机位切的是明旭那边吗？切到明旭那边，把这个机器给我往后抬抬，我给你们摇一圈。来，感谢你们。来，建哥，摇一圈，摇一圈，来，感谢你们，感谢你们。咱们也是学过专业摄影的啊，来吧，我给你们摇一圈。来，给大家打个招呼，让大家都认识一下你们。没事，头发虽然乱了，但是没有任何的妨碍。来吧，先从建哥来吧，我们幕后的导演团队。结果来，快上，快，建哥来。我直接摇过来啊！我以为你们挨个过来。左边的啊，依次的是刘琦、建哥、张健，你好张健。然后我们黄山地区的工作人员啊，黄飞，然后还有我们的菲菲、谢飞，然后我们的明旭，然后呢，来你们过来呗。我们的导游娟儿姐、王导，包括这也是我们的导游，对，都是专业的导游在黄山啊。哦，还有你，还有理想啊，大家好，大家好啊。对 ，OK， 可以转回去了啊。
建哥，他们说幸亏把这个摄像的职务辞了，要不然感觉太辛苦了。他说幸亏辞职了，要不太辛苦了。